也海顶外久啊？伊阿你讲是讲海上漂三天，钓客被渔船救起。真的是奇迹啊，钓鱼捡衣服落海，竟然在海上漂流三天还能被救起生还，真的要好好感谢这艘新北市淡水群福七号渔船。船只已返航抵达渔人码头，被救起的钓客目前被送往淡水马街医院，但是海巡人员说查看他的嘴唇干裂、皮肤晒伤情形，还有距离来看，真的在海上漂流三天。突发中心新北报道。